国借监控非法渔业活动之名，依托卫星数据信息共享技术，介入中国周边海洋争端已有先例。早在2012年中非黄岩岛对峙事件中，美国就私下向非提供中国海上活动情况的卫星数据信息。基于卫星和海空侦察的海上态势感知系统，也一直是美国炒作中国南海岛礁建设和军事力量部署的重要抓手。美国政府呢，现在确实是害怕中国。那么害怕中国的发展，当然有很多方面，我们大家都已经了解到。另外一方面来说，恐怕它最主要的目的还是在它的整体的印太战略中要借鱼来行军，也就是借由鱼市的这个纠纷管理来行使军事上的干预，在这个区域，甚至于在全球的区域里面，来对中国海上的船舶，也就是海上行动的平台来加以抑制跟干扰。值得注意的是，就在拜登政府签署非法捕鱼备忘录时，美方还宣称将与厄瓜多尔、巴拿马、塞内加尔、越南和台湾地区等地方进行新的往来，借打击非法捕捞为名，行美台勾连之实。2021年3月，美台签署了一份设立海警工作组的备忘录。此后，在2021年岛内发布的防务报告书当中，也明确指出，美台增强海警合作可对大陆产生有效威慑。它的目的就是要在这些地区来深入它的美国海岸警备队的这个武力。因为美国的经验，在过去冷战时期呢，苏联利用它的远洋渔船，有大量的情报反情报的工作在进行。那么其中美国对于这个苏联当时的这个间谍渔船那么它也很有模仿的这种这个精神实际上它跟苏联都是在做这方面的事情。但是不管是当时的苏联或者是美国，在远洋渔业上他们都不是大国，因为他们实际上他的民间就不太需要远洋渔业来提供国民这个优质的这个蛋白食物。但是中国作为一个这个人口第一大的一个国家，我们是需要的，所以他来扼杀中国的远洋渔船呢，打击中国在拉美、在非洲、在南海周边的一些友好的国际关系它是有特殊的这个居心的。美国海岸警卫队作为美国维护霸权的又一重要工具，名义上是海洋执法力量，却多次参与美国的海外战争，是美插手别国事务、干涉其他地区安全的抓手之一。2019年3月，美国海岸警卫队博索夫号巡逻舰首次从我台湾海峡高调通过。5月，博索夫号与菲律宾海警船在我黄岩岛附近举行演练。7月至9月，美国海岸警卫队克拉顿号巡逻舰先后与印尼、马来西亚等东盟国家在南海举行联合海训。2020年11月，美国海岸警卫队以中国非法捕鱼和扰乱邻国海洋秩序与权益为由，宣布将增加在南海地区的舰机部署。所以美国实际上它一直是建立这个部队，现在他们故意的在拉美、非洲、南海以及台湾海峡这附近来深入它的这个海岸警备队的这个武力，这本身确实是对地区和平安全秩序的一种威胁。美方近期仍有意在台海疯狂试探。6月23日，美国海军 P-8A 海神式巡逻机飞越台湾海峡。据报道，当时解放军空军立即以接近领空为由，广播要求美军机立即离开，否则予以拦截。中美两军机在海峡上空惊险对峙长达20分钟。解放军东部战区新闻发言人施毅回应说，美方行为蓄意干扰破坏地区局势，危害台海和平稳定。中国对此表示坚决反对，战区部队随时保持高度戒备，坚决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6月28日，美海军一架 EP-3E 电子侦察机和美空军一架 RC-135W 电子侦察机分别在台湾海峡南口和黄海、东海活动。南海战略态势感知发布消息指出 ，EP-3E 电子侦察机可能是在为美军水面舰艇提供情报支持。RC-135W 电子侦察机重点在搜集中方海空平台的电磁频谱信号。在这个地方的这个台湾海峡的外国军机的这个飞跃，间谍飞机的这个飞跃，那么我们要宣传的是，
我们反对这种空中或海上或水下的各种间谍活动，我们不是反对它飞越，